尔的详细教程来啦，快来学关键步骤。等下的话，我们开始进行一下减针。我们首先先织出来8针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7、8。好，织完8针以后，我们后侧的这个位置进行减针。它的减针是两侧的话，减针方法不同，大家只要记住我们的第一次、第二次的减针，然后重复一次就可以了啊。首先第一次的话，我们是先将第一针线划下不织，然后织一个下针，织好以后把前面这个线圈调起越过刚刚的，给它放掉。好，我们收掉了1针。好，收完了以后，中间我们是织12针，1、2、12。好，12针织好了以后，我们第二次减针是直接将2个线圈放在一起，好，把减针减下去1针。好，织好后咱们再织8针，7、8。好，我们这就相当于是一半搞定了，还剩下的那一半织法跟它一模一样，就重复一次我们刚刚这样的一个减针啊。好，织好了，我们收完啊，这样的话就是第一次的减针就减完了。减完了以后，我们需要给它不加不减织1整圈啊。然后每次的话减针方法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它固定减针的位置都在这里，就是你每次的话前面都织8针就开始减针了，中间的时候会越来越少啊。我们第一次的话中间是12针对吧？第二次就是剩10针了，第三次的话就剩8针，第四次就6针，以此类推，然后一直把它最后减到中间这个地方剩2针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收掉了啊。每次减完了，我们都隔一圈的不加不减，再进行下一次。那么减针方式啊，我们一直给它减到结束，中间只剩下2针的地方，然后我们把它对半，穿一段线，这段线别留短了，不然你缝完了以后不够长的话很尴尬。首先我们先2根线圈在一起，给它穿上以后放掉。好，我们这样拉过来以后，能看到吧？这是2根啊，然后后面的话也是2根，然后也给它放掉。刚开始大家不知道在哪个位置入针的话，不要给它弄得特别紧啊。好，我们这个时候看到前面这个地方封掉的时候，这个地方会有一个 V 字，是不是？我们从它的侧面这个地方挑起来1根，再跟下一根这个位置封上。好，这时候可以拉紧了。好，后面这个也是一样的，我们要从上一个这个看都能看到这个小 V 字的另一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入针进来，然后和下一个线圈，然后我们再穿上。就这样以此类推，把整个缝完啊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整个就缝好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的话，把这个线呀，给它从中间穿进去，穿到反面啊。然后我们从反面的话，把这个线给它藏一下。然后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